战斗兄弟，我突然想到一个问题。什么问题？现在我们的基因之父不是变成一名凡人少女了吗？那我们是不是也应该改口为基因之母更合适一些呢？哈？兄弟你怎么跑了？我还没说完呢。自从基里曼变成女孩后，我对她的感觉变得有点奇怪，总觉得好可爱呀！好可爱呀！好可爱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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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好可爱！好理想，竟敢这样对神之子，我也好想揉。好可爱呀！